波波，点点，小猫来了。舅舅家的小猫暂时就交给你们看管了哦。好哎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小猫好可爱哦。喵。给，多吃点，来，多吃才能长大哦。来，我给你梳梳毛吧。哇哦，好软哦！我也要，给我抱抱！就不给，不给，给我嘛！不给，给我，不给，给我！就不给，给我，不给。那是什么？它便便了！便了！好臭！你打扫吧。哦，我才不要！你打扫。我就知道它会拉便便的。哎，一起来打扫吧。